一，我爱吃醋，但是你的我这辈子都不会再吃料。二，一山不能容二虎，除非一公和一母。三，世界上最幸福的事就是专职爱你。四，吃醋是一个人的本能，吃醋是喜欢你，生气时在乎。五，姐妹如手足，男人如衣服，你断我手足，我扒你衣服。六，我本来想给生活一个吻，而现实却给了我两巴掌。你说作为回报，我能不踹他一脚吗？七，如果有下辈子，我一定要做你的心脏，因为我不跳，你就得死。八，生活本来就是一场恶战，给止疼药也好，给巴掌也罢，最终都是要单枪匹马练就自身胆量，谁也不例外。九，白雪公主因为漂亮，所以被王后嫉妒，因为漂亮，所以被猎人放。走，因为漂亮，所以被小矮人收留，因为漂亮，所以被王子亲醒。你明白什么料吗？善良没用，你得漂亮。十，有时你自己可能都没察觉，在你经历一些事或遇到某个人后，你就像换了一种性格，悄悄地告别了从前的自己。十一，很多时候宁愿被误会，也不想去解释。信与不信，就在你一念之间。懂我的人，何必解释？十二，跟我在一起的女生一定要想好，你应该喜欢一个能逗你笑的人，而不是我这种经常把你帅哭的人。十三，反正能跟我玩在一起的有两种人，一种是能忍受我发神经病的人，一种是和我一样神经病的人。十四，分手后，我很潇洒甩料一下头，结果架发甩料出去料。十五，我不讲道理，护短，偏爱，我十分不公平，我爱谁谁就是对的。十六，如果道歉有用的话，要圣罗兰、纪梵希、古驰、香奈儿、迪奥、兰蔻做什么？十七，梦想不多，兜里有糖，肚里有墨，手里有活，卡里有钱，心里有你，足矣。十八，时间告诉我，无理取闹的年龄已经过了，到了该装逼的时候了。Thank you.